Mathematicians 在上一个 AMA 咱们受教了许多从 Jason 那一方面来的这个资料，包括这个脑芯片包括在一些情绪方面怎么能够跟元宇宙方面的一个结合然后我最记得就是他说的全新的这个生命体验作为一个tagline 这样子哈。OK， 那我们接着跟 Jackson 方面再去学习一下脑神经方面的哈。Jackson 第一个问题，咱们在之前的那一个录制里面呢，已经有说到这个 Neural Matrix 的一些背景，那能不能够再细化一点，跟咱们的这个社区说说咱们 Neural Matrix 这一方面关于团队还有一些基本的一些情况呢？好，我们这边的团队刚才也提到过，我们是清华大学孵化的这样的一个公司。那么我们实际上团队的主要背景专注于做这个神经接口专用的芯片硬件和软件的系统设计。所以我们现在整个的研发大概是我们有芯片研发，然后硬件、软件还有我们产品这样几个组成部分，这是我们团队的一个基本的情况。那么我们目前的产品呢，实际上就是我们公司是从科研这样的一个这个产品品类去切入的。那么我们现在和这个国家的这个北脑中心然后一些头部的这样神经科学的医院，比如说像天坛医院、宣武医院这样的这种医院都有比较好的这样的合作的关系。那么我们的设备也主要用在这做一些前沿的这样的这种神经科学或者脑科学或者相关的医学领域的这样的一些研究方面。对，这是我们的一个背景。看看 Eric 你还想了解哪一个方向？那咱们就是一个科研驱动的一个公司，然后也跟很多的不同的大大小小的机构合作，包括跟医院方面，还有包括跟国家的这个北脑中心在合作，所以在落地方面，从技术的一个成熟角度来说，是这个无懈可击的一个地步哈。是这样的，包括我们其实跟清华的内部也有很多合作，比如说脑语智能实验室这样的机构。我们觉得为什么是我们想从科研领域去切入呢？因为我们想，科研领域它使用到的技术一定是最先进或者领先的这样的一个技术。我们希望在科研的领域呢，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这样的一个口碑。然后让大家能够认可我们公司的这个芯片方面的这种先进的技术，进而呢，未来我们在做一些民用的或者医用的这种产品的时候呢，大家能够更认可我们公司的这种品牌。对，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的一个想法吧。对，好的，谢谢 Jackson。那第二条问题就是刚才提到的这些科研的这些创举。那咱们在这些方面有一些什么样的实际的这个进展吗？或者一些数据方面可以透露吗？您是说有什么样的这样的课题用到我们的这样的设备去做？对的，或者一些研究的一些论文等等哈，或者一些产品的一些资料哈。OK，然后论文的话，其实我可以事后收集一些发给您这边。好，包括您提到的一些资料都可以发给您这边。研究的领域方面呢，那其实比如说我们和北脑或者这个清华的这种脑实验室合作，主要是我们提供它一些非常微小型化、无线化的电生理设备。那么这些设备可以连接到实验的动物的这个大脑或者身体其他的这种外周神经上面。那我们的设备呢，大概它的这个硬件只有大概人民币1角硬币那么大。
对，那么嗯嗯嗯所以呢，对于小到老鼠，大到比如说狗啊、猴子啊、猪啊这些实验动物都是普遍适用的。那么而且我们的设备呢，能够同时完成采集信号和调控信号这两个功能。那么在传统的这种大型的有线设备上，通常它只能完成，要么完成比如说我们信号的采集功能，要么完成就是比如说我神经调控的这种功能。它是不能在一个设备上同时拥有这两个不同功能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我们这个设备呢，实际上因为有这样的特性，所以特别适合在这种神经基础科学研究上面去使用。那么我们比如说这个设备植入到动物的这个身体上之后呢，那可以先通过我们的这种采集功能，然后来看我们比如说植入的若干个不同的这种电极通路，哪一个是和我们预期研究到的它的这个脑区或者神经元正确的连接上面的。那之后呢，我们可以再通过这种调控或者刺激的功能呢来研究，比如说我通过什么样的手段或者 pattern 是可以让动物完成一个特定的这样的一个动作，或者产生一个特定的它的这个意识上面的这样的一个信号。之前我们有做过的一个比较 impressive 的实验，就是我们给实验鼠的这个大脑内部植入电极之后呢，把我们的设备和电极连接。那么这个电极呢，植入的是一个它大脑没有功能的这样的一个区域，也就是说，这个电极既不是刺激它完成某个动作，也不是刺激它产生某一种特定的五感，或者思维的这样的一个区域。那么植入之后呢，我们可以对它进行大概1到2周的训练。那么这个动物就可以理解我们给它这个设备给它施予的一个特殊的刺激。你可以理解为动物因为这个设备的植入而产生了一个第六感。那么用这个第六感呢，我们可以给这个实验鼠进行导航。那么比如说把它放到一个迷宫里，我可以通过这个设备来产生的第六感来指挥它朝哪边走。而这个指挥并不是说我把这个设备连接到它的一个比如说运动区域，就我一按它就一定是朝左这样产生这种动作，不是这样的，而是让它产生一个在无功能脑区产生一个新的这样的一个感知。对，这个是一个我认为比较有意思的实验。这个是很应用除此以外呢，比如说我们还和医院的这个医生有在做一些这个科研。比如说，那么我们知道现在的这种癫痫病人那么有一些他病情比较严重的话，是需要通过手术的方式对他的这个癫痫的病灶进行切除或者损毁的。那么实际上现在有一种我们认为就是比较新的方法，就是我们可以在他的脑内植入一些低创伤性的这样的一个电极，比如说做一个给这种生物友好的这种高分子薄膜，然后来贴到他的这个大脑表面，然后我们可以监测就是他是不是处在一个发病或者要发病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当他处于这种状态呢，我们可以对他的大脑实施一个比较温和的这种刺激。那么这种刺激持续一段时间之后呢，可能他就不会再发病了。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监测他的这个大脑这个神经活动的状态来预判他是否即将发病，即将癫痫发作。那么在发现有这种苗头之后呢，对他的大脑实施一个比较温和的刺激，这样就可以抑制他的这样的一个发作。那么呢，从长期来看呢，实际上我们就可以实现一个功能治愈这样的一个效果。对，哇，咱们做了很多，尤其是在济世救人方面做了很多这个扎实的这个研究跟工作。刚才Jason 你提到过
这个把一些芯片放到一些动物里面，或者是这个生活只是人里面。那我想顺带问一下，在这个法律的框架底下，能够从法律的框架底下去说一说，在全球或者咱们国内在这一方面的一些限制，或者是现有的一些法律问题吗？哦，是这样的，就是如果我们要做相关的动物，我们先不说人，如果要做相关的动物实验呢，首先你要找到这个具有相关实验资质的这样的一个实验室这个实验室的资质实际上是由官方审批的，对。然后呢，你所在的这种课题或者项目还需要通过所在的课题组或者项目组它的这个管辖单位的伦理委员会进行审核。也就是说，动物实验是不能根据自己的意愿随意展开的。首先要有资质的这样的实验室，其次你每一个课题或者项目，就是我刚才提到的比如说你对动物进行一个实验对啊，或者是对人进行一个实验那么它都需要经过特定机构的，就那个实验室和课题组所辖机构的这样的伦理委员会的审批。那这样之后你才能做这个实验，并且如果你要对实验的这个结果进行发表呢，那这些比如说有资质的实验室和伦理委员会的审批，这些信息都是要披露和记录的。对，就是所有的这个阅读到你相关成果的这个论文的这个受众都是可以去根据这个去检查你是不是经过了伦理审批来合法的开展相关的科学研究。对，据我所知，其实在国外也是一样的。对，是这样的。OK， 好，谢谢Jackson。每一次我们如果从这个脑神经方面或者从实验方面去说整个事情的话，那这个一般人都会联想到Neuralink 这样的一个项目，也是这个全球的一个非常知名的这个一个项目。那我不知道 Jackson 方面能不能分享咱们的一些看法呢？确实是一个比较令人印象深刻的公司，而且也非常应该说整个神经接口或者脑机接口领域嘛，大家也都是会非常的感谢马斯克能够创立 Neuralink 这个公司，能够让公众更多的关注到这一个领域。因为在 Neuralink 出现之前，实际上大众或者公众对于神经接口或者脑机接口这个领域的认知是比较匮乏的，也很少有人真正的关注这样的一个领域吧。一直到 Neuralink 出现之后，然后他发布了一些他自己研发的这样的一个原型的设备和相关的这种动物实验的一些结果，这样才引爆了公众对于这个领域的关注。我们认为还是应该感谢马斯克对这个领域做出的贡献。对，OK， 好，那咱们说到马斯克，那容许我再问另外一个问题。最近比较大热的是 ChatGPT， 那它的各自公司是 OpenAI， 那当初马斯克也是有这个投资在这个 OpenAI 里面。那你觉得这个咱们的脑神经跟 ChatGPT 有什么可以互相结合的地方吗？老实说，其实我对这个方面还没有很深刻的一个理解，或者目前我个人还没有感觉到他们两个是否有什么比传统神经网络和这个神经接口能做到连接之外更多的这样能做到的东西吧。对，因为其实我也试玩过这个 ChatGPT，感觉上它更像是一个更像人的聊天机器人。对，是的。OK， 大概对它是这样的一个理解。然后关于人工神经网络和这个神经接口的一些
他们的结合的内容呢，其实在之前也有聊到了，现在就不重复了。OK，对，好的，OK，就是你可以有空的话，可以多玩一下这个，多使用一下 ChatGPT，它的功能是它可以节省咱们非常多的这个时间，不光是在工作方面，可以在个人方面。那随着它的这个 API 的对外开放，可以去做一些个人的这个，好像 Iron 的这个 Jarvis 的这样的一个助理。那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助理的话，再加上他主人的这个情绪啊，或者是一些想法，他可能更加好的去做沟通。那另外一个例子，比如说在一些 copywriting 方面，可以再加入一个维度，就是他自己的个人的一个情绪。因为现在的这个 copywriting 方面呢，比如说Copy AI 或者 Jasper， 它里面有一个维度是说这个温度，或者是一个你自己的一个语调这样子。那如果再加上一些个人情绪方面下去的话，那写出来的方式可能更加契合某一个人他的这个风格。那这也是我的一点点一个想法。OK， 好，刚才那个Jackson 有提到过就是癫痫，那我想好奇再问一下，那咱们这个科技是不是可以用来医治，比如说阿尔茨海默氏症或者是老人痴呆症的这种的一个这个病症呢？我知道是在研究领域是有团队在做相关的这种尝试，使用一些这种神经调控类的设备来尝试去对他这一类的这种病人的大脑进行这种刺激，然后试图来治疗这种阿尔兹海默病。但是我觉得这个方向上具体是不是真的能治疗的话呢，还有一定的不确定性。我觉得这个不确定性主要来自于就是目前人类对于老年痴呆症或者说阿尔兹海默氏症的这个理解呢，还是非常有限的。就是为什么会产生这样的疾病？它的发作的机理到底是什么？人类现在实际上还是处在一个摸索的阶段，因为我们也可以看到，就是即使在专业的这个医学和科研领域，关于这个老年痴呆症的研究论文呢，虽然发了很多，但是你仔细去看，从空气污染到环境污染。到这个现代人缺乏运动、饮食不健康、抽烟喝酒等等，这些都见诸于各个论文。但是你说他们说的是对的吗？恐怕我认为是不对的，就是我们还没有正确的认知到。那么我们就把这些杂七杂八的因素都归结为很有可能导致阿尔兹海默氏症的一个因素，但是从通常的理解上来讲，我们肯定认为这不是最终的这种病因，或者这不是真相，因为你空气污染、生活节奏快或者生活习惯不健康，你可以说它是任何疾病的一个根源。对，OK， 好，谢谢这个咱们这一次的这个 AMA 呢，也到这里就差不多完结了。那再谢谢 Jackson 给到我们上了第2节课，也给了我们一些更加深度的这个启发。那从我的这个理解来说，咱们 Neural Matrix 这一方面除了是搞研究以外，也有很多切切实实的这个扎实的工作出来，包括跟咱们国家别老中心的合作，还有跟一些医院方面的这个合作，都是一些非常扎实的这样的一个科研的一个公司。好，那我相信在接下来咱们 Matrix 3.0 的这个里面，关于 Avatar Intelligence 方面，我们可以一起去做很多这种的东西，包括我们用我们在 1.0、2.0 里面的这个公链，还有一些这个平台方面去做一些事情。好，那我这个尤其深刻的是说，咱们 Neural Matrix 方面在这个信息的采集还有跟调控方面，我们在这2个方面同时是做到非常厉害的一个地步。
那这一个也印证了，就是刚才说的，我们是做了这个很多切切实实的这个科研，也有很多这个应用的这个落地的一些场景，那是非常一个牛的一个地方。那我想用Jackson， 对，感谢你对我们的认可。那我也想用 Jason 的那句话，就是提供一个全新的生命的这个体验，透过这个脑神经方面去提供一个全新的这个生命体验，作为一个咱们 AMA 的一个环节。也再次谢谢Jackson 的这个分享跟这个时间。那祝Jackson 接下来工作顺利啊。好的，谢谢 Eric， 也同时祝你工作顺利，祝我们的元宇宙和 Web3 的发展越来越好。OK， 好的，谢谢大家。OK， 拜拜。谢谢。好，再见。